分享的新款英国国旗备胎罩，让我们来一起安装一下吧。今天终于又来换备胎罩了，这个备胎罩已经跟了我差不多大半年了。那喜新厌旧是人本性，加上我又出了新款的备胎罩，这个英伦风的又非常的得我欢心，所以今天让我们一起来安装一下。首先非常简单的就是把原这个备胎罩，它的这个整一个皮套给它扣下来。Nice。卸完这个备胎罩之后，我们首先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个皮套往前面翻，这样子我才可以比对上位置，把它整个套上去就可以了。22寸以内的轮胎都可以安装我们这款备胎罩。留言告诉我们，也许我们就会从中选择一个比较好的创意来进行定制。欢迎观看沙漠的视频，让我们敬请期待下一期视频吧，再见。